这绝对是视频创作者的利器，再也不用自己逐帧的给视频配音效了。尤其是长视频的时候，配音效是一件非常痛苦的事情。这个由香港科技大学开源的 AI 模型 AudioX， 可以说万物皆可配音，无论是文字、图片还是视频，它都可以生成相关的音乐或者音效。AudioX 通过统一的模型架构，实现了跨模态的音频生成，这绝对是视频创作的又一大福利啊！关注我，深度解读 AI。